你有做过竹椅吗？民国60年代，塑胶椅开始盛行后，因收纳方便、便宜，全台湾竹店开始没落。台南将近50多间竹店逐渐萎缩，一夕之间约有一半店家结束营业。今天带您来了解的是位于台南市区一间成功转型不转行的100年竹店。大家好，我是信义店第3代的负责人哈，我叫王连辉哈。我要讲老嘛无老呢，要讲少年嘛无介少年，算60多年尔。不过我相信我未来人生的路，有人接班是我上欢喜的代志。未来规划哈，我是由要教第4代来经营方式。不过我坚持我的理念，就是转型无转行。以后要经营的方式，我希望会比我更转变更较侪安尼。因为目前阮第4代已经嘛是有行入国际化的。阮第1代，伊个阮阿公王传宝，伊创立是伫1907年，伊个店号做福泰德行、福泰德店安尼。这是第1代所创立的。来到阮第2代，就是阮爸爸甲阮遐叔啊伯啊，拢共有3个。结果伊个袁福泰，伊阮阿伯伊店号摕去。阮爸爸算第2个，伊家己出来，跩以这姓李做店号。另外阮叔啊，伊是伊嘛改名叫做永成所以讲第1代到第2代是安尼。毋过第2代迄阵，因咧经营的模式，就是咱战后嘛吼，咱打光复后，阮老爸是针对于竹仔厝，甲一寡迄种拢是属较阮咧讲较外场的工课。像我现况咧做，这是属于较内场的工课，较幼路的物件呢。到我第3代，我正式接的是对这个民国73年正式接，这是我全部我做主接。我做的时阵是65年就出师啊。进来到这个2014年就是阮第4代开始落来学啊。这是阮简单的，传承4代100几档的大约是历史是安尼。第1代的店算伫这个西门路甲成功路口因为到第2代分家的时阵，阮老爸就是来踮伫这成功路甲进目前的海岸路口。是自从我第3代，我转直接搁锁过进人民路遮。因竹椅受到塑胶制品的影响，让王仁辉师傅一出师就得面对产业萧条的冲击。但师傅并不因此气馁退缩，反而开始从内场转往外场去寻找机会，将竹子应用在花圈、花衣架各市场的门面架构，更与百货公司合作规划展场架设，成功的转型。到我第3代啦咱竹椅对66年塑胶椅出来了后，一寡竹椅大生意已经足歹嘛我到处转型嘛我第一项转型转向对这个花店界落去先对这花店要用的架构包括花裤架、花车架，甲伊门面摆楼的架，对这来做，我嘛做20几档。毋过到迄阵花店开始大概我开始转型没落我搁转型对这个花艺、花艺展场的架构设计，搁甚至百货公司迄种一寡架构开始对遐做。我
爱做做到咱即个96年退后，我开始想讲，传统的物件袂使无，我开始搁变复古。复古就是包括咱即个庙会所有过去一寡竹仔做的物件，搁咱传统的竹椅啊，我搁开始展开我搁另外一个方面的转型，无转行，搁恢复即个另外搁种转型的方式来经营做咱上传统的物件，来甲做一个复古的物件出来。经过较早我来讲，伊留的一本伊的手札本所记载的包括咱台湾人较早期真正物资足亏欠的时阵要娶新妇用的是用竹仔门床咧。新娘的嫁妆竟然是迄种要做西装台嘛是竹仔做的呢，竟然不如记载伫迄个物件呢。所以可见咱台湾过去日本统治条时物资真正有欠啦。这是阮第一站因为第一站我来讲，我无看到是根据伊的手札本所记录的看出过去的经营方式嘛。你来看这本这本是阮阿公第一代伊的手札本正看这面，这一块屏风爱中还有啥？这就是立一块花布，边去做些竹仔的花样你啊，搁看这样这嘛是一个迄个植物架，赞成伊画粉人的代表做捌的，这个细门通开这嘛植物架，你看伊就是伊融入一寡日本类似于鸟居的一寡样式来甲看资料这张图片。这张图片这就是较早嫁妆的迄种西装台，你这写一个进入入一块行，其他拢做竹仔的彩粉红色的部分，就是拢做捌了一个面安尼。另外伊所记载足济你来看这这较早，这算较早的早期竹仔做的沙发啦，捧椅型的啦，对啦。这拢搁兼有写寸笑。这条你来看这条介特殊的物件这条是和氏桌另外悬度下1尺悬尔，30公分的悬度，这是和氏桌嘛？伊这拢植物架占来甲看这样这样嘛是植物架，你看这连人去定的名这是一个日本人定的，吉田英夫伊的连珠字嘛拢有这嘛是较早拢植物架，这本的内容记载到一寡植物架，也是一寡迄种西装台、一寡桌的物件。因为当时足济，我敢保留着这本尔。我本身是有在那个就是资讯业做工作的，那我的工作范围就是一些资讯设备的管理跟维护。那在休假的时候，我就会回来帮爸爸一起做，那就是以学习的心态去做竹子这个行业这样子。其实我在回来这里学习的过程中，那爸爸他一直都是用很轻松的态度去教导我这些技术，因为其实他自己也很怕没有人可以接他的班，所以他也不敢太严格。对，其实就是因为我是用学习的心态去做啦，我也不是说就是一定要靠这个行业去那个生活这样子，所以我觉得心态的转换很重要，因为毕竟现在跟以前不太一样，以前的话就是会把这个当做自己的主业嘛，那就会压力很大去做学习去做教导之类的，但我觉得现在就是做一个兴趣。所以就压力没那么大。我是在大二那一年，就是在2014年的时候，那回来帮忙工作这样子。那一开始回来主要是为了分担就是爸爸的工作量，那才回来帮忙。那后来是因为做着做着觉得还蛮有兴趣的，那就开始去做一些更深入的学习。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难能可贵的一个技术，那就是经历过很多，就是像塑胶椅或者是一些其他材质的替代，那我们还可以继续下去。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棒的产业。那因为我们这个东西是很接近大自然的，那我就会觉得说，能够做这个行业，我还蛮就是以此为荣这样子。在竹店的斑驳墙面上，
有挂着从第1代传承至今的手拉钻与锯子，每个都是超过100年的工具，实属珍贵。这些都是让老板引以为傲的历史文物。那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墙面上这些工具都是超过100年的工具。那从最上面那些看起来形状很特殊的那个是手拉钻，那个是以前用来钻孔用的工具。那等一下我们可以示范给就是大家看这样子。那下面这个是竹锯，就是我们锯竹子专用的锯子，它的锯齿会比一般的木工的锯子还要小，而且它是会有左右齿的，对，它不会是单一的方向。那这边的话是台湾锯，这个是比较大的锯子，它就是在锯一些比较粗的竹子，像梦中竹之类的，就会用这种台湾锯，它的规格会比较大一点。那这些工具都是超过100年以上，都是从第1代传承下来的。那我们目前就是把它摆在这个墙上，让就是来的客人可以去参观这样子。那我们其实这些工具目前也都在使用，对，那就是因为这些是超过100年的，所以我们就觉得很珍惜，就把它放在墙壁上。那我现在示范的是手拉钻的用法，它就是在帮竹子钻洞用的。它的原理跟钻木取火是一样的，它就是利用左右去转，然后让它产生一个动力，然后就可以钻出一个洞来。这个做的加固啦吼，优点歹，优点和缺点拢有啦吼。优点啊，对伊啊来讲嘛吼，伊就是坐热天坐久拢袂烧，不闷不热嘛吼。啊，毋过为了歹处，坐一段时间，可能1、2冬后加减会摇，因为这个会烧水，毋过伊的摇就是袂歹。啊，毋过另外一种的摇情形啥物呢？使用者的姿势问题，因为使用者会袂晓甲保鲜吼，坐甲摇甲歇，保证了也足紧歹。正常坐一条椅啊啦吼，来坐10冬20冬无问题，甚至阮还阁坐50冬的椅啊。所以讲，这使用者所用的伊安怎使用的方式嘛，所以得椅的好处，得加固的好处，包括得椅啊、得加固拢是安尼。你有诶使用，毋过你保守用，真正保证耐用。贵德的好处第一啦吼，伊的材料要找得较紧；第二，伊的表面的皮水，伊的材质、硬度甲韧性。拢拄啊好，吼，其他竹啊，比如讲你也用明装竹，上大颗做起来无看，而且明装竹的皮无水，粗粗安尼，哈。啊，你也较使用其他竹啊品质，有诶是纤维伤软，做起来诶竹加固完全无够坚固安尼，所以阮会选择用贵竹。来贵竹伊诶硬度甲伊诶韧性拄啊好。竹啊诶来源啦，吼，阮是对白河叫回啦，因为咱这贵竹伫咱台湾的产地，就是对咱台南这白河以北，吼，到咱这个桃园苗栗这边，规个中央山脉拢有，所以这搭这竹啊，算讲是咱一般台湾主要竹啊的来源，拢对遮来。今来介绍讲这条叶嘛是有一个迄个年糕啊，哈，这条叫泡茶叶啊，这条的已经有30冬啊，哦，这条叶是安那较做泡茶叶。这条叶来讲，一般当做买当休闲泡茶啥物，所以这条做爱加加啊，适合咱这泡茶刀啊的关度。这条叶真正足好做啊！咱过来看真济这条这条叫羽桥，哈，羽桥是南部人咧讲的，北部人叫无惊羽啊。另外这变过来，囡仔会当坐啊。啊，这条叶嘛已经坐过
带阮囡仔出世，我做负责，都这条嘛坐过4个囡仔啊。来正个看这条毋是我做的，这阮第4代阮少年的儿婿仔出师做的哈。你看伊这条椅啊，小不点个你看哦，伊才有写2014年8月19完成的。啊，所以讲这条椅啊，对于阮少年来讲，这是伊儿婿出师说人生第一把完成的椅子，来这条鼓吹。王生南就读资讯管理系，将自己所学应用在社群网站上，经营网络行销，各地的客人慕名而来，客群也逐渐变多，甚至依客人的需求客制化。我一开始是想说，就是把东西记录下来而已，也没有过多的想法，没有想说要去推广或干嘛的，就只是单纯记录，让更多人知道而已。对，那之后因为就是有兴趣的人，他就会去搜寻嘛，那就会搜寻到我们，那也因此我们的在网络上的知名度会比较高，因为我们就是从2014年开始就开始弄了。那时候是刚好就是这些社群媒体刚开始兴起的时候。阮过去是拢靠人客报人客嘛。毋过，即阵介侪人客是找网络来，因为阮第一点我标榜是讲客制化，有当时对于人客需要的物件，会当为伊量身定做，做有效的物件。所以阮的人客群是差不多，目前看起来是占超过1半以上，是对网络得到消息过来。进来大家介绍讲，这条叫做神明边椅哈，这是目前上行的客制化产品哈。伊这条呢，即阵大家介流行的徒步进香，爱心明要登去进香去过路安尼哈。你啊看伊这条啦哈，像我后壁做安尼呢，伊这条神明菜伫遮来讲，伊要固定做固定哈。你啊看伊这条，伊顶面会当去做绣布，做啥来去按以外，后壁面正做空空，才会当放一寡香啦，私人的物品。所以我拢该想的啲设计部拢甲做有出来，这条线虽然要动动啦，毋过这种物件要放咧1、2个月，伊动量减轻，伊放愈久，动量会愈轻。所以大部分人拢提早做起来，就是要减轻伊的动量。这是目前最夯的产品，客制化。来，我介绍这是安怎按呢？来，叫阮一个猫倒来按伊看。伊头前车顶后边，但这目前无嘛，来。已经按起来，人按起来了，就是神明甲咱人同方向安尼行咯。所以讲，即目前你相信伫路林伫庙附近，我逐渐看到这项物件伫路林咧走啦。接下来介绍另外嘛是客制化产品这条叫面汤架，这面汤架用伫啥物货？用伫咱咧做石普渡，是咱7月拜大普渡时阵，伊会采一个面汤。这台当挂面巾，伊个目的是要咱遐好兄弟要来迄个普渡食好料的时阵，会当先洗一下手入去安尼，所以这面汤架，这面汤架这大部分这拢伫这个咱普渡地方看到，伊这地遮一般客的面汤，伊袂配咱红的塑胶面汤啦，很不搭啦，伊会放啥物货？放了重的面汤啦，也是迄个茶做的茶汤啦，加起来真正介有一个传统的味。所以这项物件嘛是属于客制化，之外属于这庙摊的产品了。第4代王生南从大2开始跟着父亲学习，也近8年多的时间。20几岁的他，也已经将竹艺的技术与功法传承学习下来。看他不怕被火烧到及烟熏的样子，王仁辉师傅可以放心的把棒子交付给儿子了。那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把竹子的这个部分弯曲，那去做成保管竹家具的包的部分，那就是针对这边去加热。这个火势要大，因为这个不能烧太久，烧太久的话，它就是弯曲的情况下会有裂掉的风险，所以我们就是要让它温度很高，然后一下子就让它弯曲，这样子才不会有裂掉的风险。
们就是用竹子，然后去把它靠着，然后往上弯。这样就是这个形状。那我们等下就是要把竹子包在里面。我们在做包管竹家具的时候，这个部分的话，等一下会用竹子把它包起来。那会形成一个椅子的形状嘛。那我们需要脱水，是因为它目前竹子是有水分的。那等时间久了之后，它水分会自然蒸发掉，那它的直径会缩小。所以我们就预先去做脱水的动作，让它之后不会因为直径缩小而让我们的拉榫变松这样子。现在这边就是有水蒸气跑出来。待会就会有水蒸气。那我们现在要开始做这个椅子的这个椅面。那我们需要把竹子裹成像这样子的一条一条的，然后不用让它断掉，因为这样子的话，我们等下在做椅面的时候，它才会比较平整。OK， 那我们就示范给大家看。在剖这个的时候，它每一根的间距都要是一样的，这样子椅面才会不会凹凸不平。那我们椅面固定的话，就需要用到两片竹子，然后把它给这样子压下去。那我等下就示范说怎么把它固定住这样子。那我们首先会去看说这个椅面有没有平。可以。进来教阮囝想要搁食，就是伊过去看我讲啊，逐工介绍点点爱赶工课吼。伊是头仔是伊无甲我讲要做，伊是甲我斗算做助手尔啦。到尾啊，到迄个14年，伊已经大学2年的时阵，有暑假伊甲我斗做，我问讲啊，你是要甲我斗做，想要学？伊甲讲想要来学，我好啊要学，就爱看伊我当学起来啊。所以对14年到即嘛8档啊，所以吼，伊该学的心得，就爱问伊家己学的人较了解。我看是技术面头都学到6成起来尔，因为这技术永远是学袂完的工课。我觉得最主要就是基本技术，因为就像我说的，我们这一行的基本技术是最重要的。那如果我们的基本技术掌握之后，那接下来就是我们现在都走客制化嘛，那就是根据客人需求去做他们的东西。那未来的话，就是也是继续朝这个方向前进，因为在未来这种比较制式的传统主义可能会相对的需求又会在减少。
那我们就是以客制化为主，那最主要还是精进自己的基本技术，因为像我爸常说，他到现在还在学习，那这个是永无止境的。